最近有个喜欢的姑娘，但是我不知道她喜不喜欢我。小时候我们喜欢就是喜欢，不喜欢就是不喜欢，这个世界非黑即白。长大后才发现，有时候你喜欢却不能说你喜欢。你是真的挺好的，但是别但是了，这句话听半句就好。他当然想谈恋爱，只是不想和你而已。你给我点时间让我考虑考虑。等于你再追我狠一点。我们不是朋友吗？等于我不喜欢，不想和你发展朋友以外的关系，但因为你又有利用价值，所以希望能维持现有的关系。呵呵，我去洗澡。等于我不想和你聊天了，呵呵，睡觉去洗澡是女神的三宝。我暂时不想谈恋爱。等于我暂时没有看上你。很多人听到这句话还深情的表白。没事，我可以等啊，等你想谈恋爱再说。但这句话重点不是暂时，而是不想和你。成年人的交往里往往没有直截了当的狠辣拒绝，没有明确提出就是客气，没有明确答应就是拒绝。你迟早会知道，冲动、喜欢、新鲜感都不是爱情。有一天你会遇到一个彩虹般绚烂的人，当你遇到这个人后才知道以前都是浮云。祝大家早日找到那个人。来吧，没嘲讽一个总想告诉你点什么的视频。